罗桑伦巴说，地宫黑墙上的知识有很多不适合在这儿描述，描述了现在也不会有人信，假如有人相信了，结果可能会更可怕。因为在人类没有足够修为的时候，很有可能会和过去的人一样，为了一些私利去利用这些知识。他说，核武器并不是什么新的发明，用黑墙上的知识能够制造出比原子弹更具毁灭性的武器，而这些武器就曾给地球带来过重大灾难。如果今天的人类不知悔改，同样还会毁灭自己。远古时期的各个文明都不约而同地曾经提到过一次大洪水，人类几乎被灭绝，而这场灾难也正是因为史前文明使用了毁灭性武器。罗桑伦巴说，我将略去一些知识，只按照黑墙上的图文给大家讲述出地球的整个历史，让现代人铭记这些灾难是如何造成的。至于那些知识呢，人类修为到达一定境界，自然会一点点掌握。书中描述，远古之时，地球距离太阳更近一些，地球轨道外边还有一颗行星，它和地球是孪生行星。当时地球上昼夜比现在要短，人的寿命呢也更长一些，几百岁甚至上千岁。当时的气温比现在也要高，空气当中的含氧量比现在也要多得多，植物和动物的体积比现在也要大。地球的自转方向呢和现在是相反的，当时的太阳是西升东落。大家想想，纳粹万字符为什么是顺时针呢？这个就和佛家万字符的旋转方向是相反的，就是因为他们所崇拜的是人类的上一个史前文明。当时的人类比现在的人类要高两倍以上，但这些人和地球上存在的另外一个外星巨人族相比，也只能算是侏儒。他们才是地球的真正统治者，他们教导人类，监督人类，他们有一种蝶形飞行器，可以进行星际旅行。再后来，巨人之间产生了争执，也开启了上古地球的第一次重大灾难，地球和月球也因此产生了剧烈变动，人类的历史因此进入到了一个新的纪元。请点击关注，收听下集解析。